明镜推荐。明镜为您推荐明镜电视节目精要，敬请锁定。今天中国的社会由于封网禁言，人们无法自由交流，所以也产生了很多传言，尤其是最近几周传言非常厉害。相信如果大家看了这个和平先生和小平同学的节目啊，在政治方面这些传言都很凶猛。应该说啊，我相信大多数不是空穴来风啊。传言的兴起啊，是一个社会产生动荡的前兆。很多传言只是人们发泄自己的不满啊，然后呢假借一些名人的这种口啊，把它传播一下，实际上内容可能是真实的，这个出处可能是不真实的。这是因为你严厉的这种网络或者语言管控带来的恶果。大家最近发现人们在微信上交流的时候都不能用正常的汉字，人们被迫用谐音啊，被迫用其他的表达手段。应该说网络禁言正在对汉语言文学、汉语言进行着残酷的打击，是一种摧残。我相信后人不大可能看得明白今天很多人写的东西，我也看不大明白，我要仔细看半天他在说的什么意思啊。所以啊，我们说起这些东西啊都很沉重。我总结了一下最近的一些传言，这些传言和一些这个报道啊勾勒了一幅图面，那就是中国的经济上的危机、社会上的危机和政治上的危机正在走来。